手，皆为我觥筹交错，谁来挑衅我知己无多，剑与弦歌扬醉到花月婆娑，无意将大梦撞破，又何必唤醒我，反正无人知我多经过，遥遥时光从此磅礴。还好刚刚姐姐没有穿帮。是啊，之后的事儿你打算怎么解决？现在就是个好机会，我本来想着哪家小姐遇上就算哪家小姐倒霉，不过明天你就要和那个云姬成亲了，现在看来就只能选她喽。你说真的？怎么，你舍不得？我有什么舍不得？我不信。讨厌，以前怎么没发现，原来你还是个登徒浪子呢。贺守王子，怎么一个人在这喝闷酒啊？阎王是在看我的笑话吗？这话说的，来，我敬你一杯。多谢阎王。贺守王子，本王有件礼物想要送给你。啊，是何礼物？随我去了便知。好啊，带路。阎王，就在前面，别急啊。什么礼物，这么神秘？我知道你喜欢云玄，可是云玄毕竟是我大燕国的三王妃，三王爷怎能舍得？不过，三王妃有一个双生的妹妹云姬。云姬，不是已许给你做侧妃了吗？我们并未行聘嫁之礼，她也不是我的侧妃。你若是喜欢，我可以说服父皇。许配给你。哎，你怎知道他能入我眼呢？我当然知道，因为他的样貌神态与云玄一模一样。啊，当真？一看便知。快带路。哎，此处便是。哇，快让我进去。爱妃啊，嗯，你瞧瞧今日这月亮真是格外的圆呐。起来！跪下！皇上！何说？这个色胆包天的狂妄之徒，你居然不顾两国的颜面！胆敢在我大燕国的皇宫里强占民女，朕今天要是不严惩你一番，你就不知道我大燕国的厉害。拖出去。是。来人。哎，皇上，这的带走。这唱的是哪出戏吗？让我。云姬，你还未与燕王成亲，怎能做如此行径？你。听说云姬疯了，
真没想到他会发疯，我以为他的内心很强大的。不过，我是不会和别人分享一个夫君的，你只能是我一个人的。这已然是死局了。难道他早先不知道自己已经走入了死局？想必他还想着一步登天吧。不玩了，下棋果然不适合我。金针鱼来了。喂，我是北漠国王子，不是要饭的。你回来，我要喝酒。这一杯，我敬妹妹与燕王。这次啊，要是没有妹妹出手相救的话，我恐怕就真要被那鹤舍带到草原放羊去了。都是一家人，不必客气。这次也算给那个好色之徒一点教训了。这个鹤舍真是色胆包天，居然敢在皇帝的眼皮底子下废李云相的女儿，活该他被下大狱。来，喝酒。喂，你到底吃不吃？不吃我端走了啊！哼，你以为这是哪里啊？我还给你弄着烤全羊。喂，给我放下！老子说不吃了吗？给我放那！陛下，您就不要生气了，这事情都发生了。这个可恶的赫舍，既然敢在皇宫里做出这等龌龊之事，朕真想一刀宰了他。陛下，您因为这点小事儿气坏了身子，那可划不来。启禀陛下，赫舍跑了。什么？一下午我就跟着你在这绕来绕去，我实在走不动了。那你还想不想保命？想啊，所以你得帮我送出城啊。你倒好，带着我在这绕圈子。想出城是吧？啊，好，那你随我来。查逃犯，所有人不得出入。你不是想出去吗？你也看到了，别说是你，现在连只苍蝇都飞出去很难。那咋办嘛？王总，快走快走！哟，几位军爷吃点啥？都别动！御林军在此搜查逃犯。你们怎么在这儿？刚才听你说什么逃犯？宫里怎么了？别提了，赫舍跑了。跑了？跑了？今天晌午从牢里越狱了。这赫舍难道有三头六臂？刑不到牢他都能逃跑？可不是嘛。此事却有些蹊跷，皇上恼了，下令全城搜捕赫舍。你们吃完早些回去。怎么样？走。搜。是。接着搜。是。江中开花温柔似缠绵，万千柔肠对错难分辨，相思如歌夜夜长相在耳边，记忆如风缠绕。
心事乱，关于千言谁愿听得懂感叹，若隐若现爱在愁里面，若隐若现爱在愁里面。